不要去掰咱们的手指了，哥姐们，这一点一定要记好了。好，来接着往下走了。来，双臂夹住耳朵，2次抻拔。好，咱们进行双臂夹耳2次抻拔的时候呢，还有些哥姐们怎样做动作呢？来看好了，看好冉冉哪里做错了。来，有没有看出来？有没有看出来，哥姐们？是不是咱们的肩膀向上架肩了，对不对呀？是不是在耸肩呀？对不对，哥姐们？那么这个动作呢还是错误的，哥姐们。刚刚冉冉是不是一直在给大家强调，咱们八段锦全程中一定要保持沉肩，不要架肩架肘。欢迎二哥来了，咱们正在讲分式讲解内容，抓紧跟上来了。咱们一定不要架肩架肘，一定要是沉肩放松的状态。好，来，双臂夹耳2次抻拔。咱们架肩的话，把咱们气的开关关上了，关上了以后呢，咱们就会出现呼吸不畅的问题。所以呢，一定不要架肩架肘，咱们是掌根发力，去抻拉到咱们手臂的筋。好，来，如果咱们手筋不够长，或者是抻拉不上去的哥姐们，一定要多练习刚刚冉冉教给大家的2个小妙招了。好，来看好了。那么有些哥姐们说，我双手抬上去以后呢，会感觉到腰痛或者是膝痛的感觉，是为什么呢？那么咱们哥姐们一定是动作做错了，是不是？感谢平平安安的关注。来看好了，那么有些哥姐们怎样做呢？翘臀塌腰，臀部向后翘，是不是？臀部一直在向后翘，咱们的腿呢使劲的向后蹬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样的动作呢是错误的，这样做呢就会出现腰痛不舒服，或者是呢咱们的膝痛，是不是？这2个毛病是不是都出来了，对不对啊，哥姐们？所以呢，咱们双手向上托举，向上抻拔的时候呢，咱们的掌根到咱们的脚跟是一条垂直线，咱们不能说抻拔的时候呢翘臀塌腰，这样的动作是错误的。咱们的双腿呢保持自然的站立就可以了，不需要用力的，该用力的地方就要用力，该松的时候就要松，刚柔并济。好，来回正了，往下走了，哥姐们来听好了，开始松了。那么松的时候呢，有些哥姐们怎样做的？直接松开，好，双手还是一直在用力向上调，这样放松，这样动作是不是非常的僵硬而且难看呀？对不对，哥姐们？感谢逍遥自在的关注。那么正确的动作应该是怎样的呢？感谢亡灵王子送出的粉丝灯牌。好，那么咱们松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住了，有一个依次的顺序了。来，依次的松肩、松肘，再松手，2手画弧。好，咱们的手臂、手腕要跟着一起的放松，但是呢，手腕一定不要这样下垂，这样的动作非常的难看，而且呢，这就不叫做八段锦了，叫做八段操了。好，来再看一次，开始松了，把咱们的筋呢给它抻拉开，感谢二哥送出的小心心，把咱们的筋呢给它抻拉开。那么《黄帝内经》中说得好，骨正筋柔，气血自流，是不是？只有咱们的筋呢给它抻拉开了，那么咱们身体的小水小气才能去流通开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好，来接着往下走了，感谢二哥送出的亲吻，感谢。好，来接着往下走了，来松肩、松肘、松手，2手画弧。好，与肩齐平时，来停住，不要乱动了。讲一下注意点了，咱们与肩齐平的时候呢，咱们的双手手臂要保持一个微曲的状态，双手手臂不要完全伸直，双手手臂伸直呢会导致身体僵硬，而且呢无法抻拉到咱们的掌根了，是不是？那么咱们掌根发力去抻拉的时候呢，咱们会感受到咱们身体的小水小气慢慢的流向指尖了，是不是？有没有感觉到咱们指尖微微发麻发热的感觉呢？如果做这个动作感觉到咱们指尖有微微发麻发热的感觉呢，咱们打上油来，我看一下咱们有多少哥姐们会感觉到咱们有指尖发麻发热呢？感谢二哥送出的小心心和棒棒糖，感谢糖非常的甜，感谢二哥。好，来咱们做这个动作感觉到指尖有发麻发热哦，平平说有呀。好，那么来咱们讲一下了，有发麻发热的感觉呢，说明咱们的动作做到位了，是不是？那么咱们如果有哥姐们没有感觉到指尖有发麻发热的感觉呢，那第一个原因呢，可能是咱们的动作没有做到位了，所以呢体感达不到了。那么还有一个原因是什么呢？还有一个原因呢，说明咱们身体里这里的小水小气是不是堵塞了？这里不太通畅了，这里不通畅了以后呢，那么咱们身体的小红水是不是到这里以后堵到这儿了，流不出去了，是不是呀？无法流向咱们的指尖了。所以呢，
咱们哥姐们一定要跟着冉冉多加的练习了。如果感受不到咱们指尖发麻发热的感觉呢，一定要跟上节奏，跟着冉冉一起练习。每天的坚持练习八段锦，把咱们身体的经经络络全部都给它打通了，那么身体的小洪水循环是不是就会变得越来越好了呀？对不对？感谢二哥送出的鲜花。好，那么接下来继续往下走了。来，与肩齐平时，准备了。与肩齐平的时候呢，不要伸直，哥姐们，伸直导致身体僵硬，而且动作错误。好，来，指尖不要微微上挑，指尖不要下垂，否则气感全失。好，与肩齐平时，准备，呼气下落，画弧拢气，回到捧球桩。好的，来，哥姐们，这就是咱们第一式了。那么第一式学会了吗？学会的哥姐们打上学会。那么如果没有学会的话，冉冉再来教大家学习一遍。来，哥姐们，学会的打上学会。来，抓紧时间了，哥姐们，学会的打上学会。那么如果没有学会的哥姐们，咱们一定要及时的提出来。咱们提出来以后呢，冉冉再来教大家学习一遍，直到大家学会为止，好不好？来，学会的打上学会。那么如果没有哥姐们说话的话，那么咱们就再来学习一遍，好不好？咱们是不是萍萍学会了，非常的棒。欢迎用户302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咱们有些哥姐们是不是没说话是不是没学会，不好意思说呀，没关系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冉冉再来教大家学习一遍咱们的第一式，好不好？好，感谢春江水暖送出的粉丝牌。来，咱们再来学习一遍咱们的第一式。好，来，双手从捧球桩开始，准备好，与身体保持10公分的距离。来，两手交叉，双手一定要扣紧，两手交叉。不敢说没学会，为什么呀？用户164，咱们没学会的哥姐们一定要及时的提出来，没学会就说没学会嘛，学会就说学会，没学会就说没学会。没学会的话，冉冉会再教大家学习的。那么如果咱们哥姐们没学会都不说的话，那么咱们的课程是不是就没意义了，对不对？咱们的课程呢，就是为了让咱们哥姐们全部学会。那么如果没学会，一定要及时的提出来，不要说不敢说，好不好？来，咱们继续学习了，跟上节奏了，用户。好，来，两手交叉，吸气上托，手脚并用，一气呵成。注意了，手脚并用。来看好了，吸气上托，手脚并用，一气呵成。上托的时候呢，刚刚是不是讲到了，不要架肩架肘，一定要沉肩放松，平平安安会了，非常棒。不要架肩架肘，肩膀是气的开关，一定要打开。欢迎小唐，早上好。好，来，托到胸前的位置呢，不要架肩架肘，一定要沉肩放松。咱们的手肘、手臂、手腕要成一条直线，感受双手手肘向两端拽把的力。感谢没人管的点赞，没人管。以后呢，我管你。来，继续往下走了，胸前螺旋翻掌上升，注意了，上升到眼前的位置以后呢，来直线上推，头部充分后仰，来刺激大椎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双手手臂并没有完全伸直，双手手臂还是要力留1分的。为什么呢？为了进行2次抻拔。来，好，头回正，2次抻拔。抻拔的时候呢，记住了，咱们的肩膀呢不要耸肩了，肩膀下沉，进行2次抻拔。感谢快乐医生的关注。好，来，准备开始松了，哥姐们，开始松了。松的时候呢，来，哥姐们，如果咱们有双臂夹不住耳朵，或者是肩膀抬不上去的哥姐们，一定要多加的练习刚刚冉冉给咱们哥姐们讲到的小妙招，好不好？来，开始松了，依次的松肩、松肘、松手，两手画弧，慢慢的下落，与肩齐平时。来，准备了，与肩齐平时，屈膝下沉，画弧拢气，回到捧球桩。好，收。感谢女主角送出的小心心。好，来，哥姐们，这就是咱们的第一式了。那么第一式学完了，还有没学会的哥姐们，没学会的一定要及时的提出来。可不能说我不敢说怎么回事的，咱们不会了就要提出来，积极的说出来，好不好，哥姐们？来，还有没学会的哥姐们，没学会的咱们打上1，学会的打上2。来，没学会的打上1，学会的打上2。会了，秋季姐姐会了。好的，还有，那么如果没有哥姐们提出来的话，咱们接下来就往下继续学习了，好不好？感谢逆水寒的关注。好的，来，哥姐们，那么接下来咱们要继续往下学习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咱们继续往下学习咱们的第2式了。那如果还有哥姐们有问题的，咱们下去以后呢，加入咱们的粉丝群，在咱们的粉丝群里去讨论，或者是呢去冉冉的主页，咱们的主页里呢也有咱们的8段锦详细的讲解视频，每一式的详细讲解都有的。
好，那么没点关注的，没加入粉丝团的，一定要点上关注，加入咱们的粉丝群，亮上灯牌，好不好？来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开始学习咱们的第二式了。来，同学们，全屏打上左右开弓4个字，开始学习咱们的第二式了。好，那么第二式呢，还是从咱们的捧球桩开始准备好。来，捧球桩准备好，好，重心右移。来看好了，哥姐们，咱们有的哥姐们怎样做的？来，重心右移，准备开步的时候，来踮起脚尖，身体向斜上方领了，是不是？那么这样的动作呢是错误的，哥姐们一定不要这样去做了。这样的动作是错误的，咱们开步的时候呢，身体不要乱晃，咱们身体呢一定不要倾斜，咱们身体是平着过来的。来看好了，重心右移，好，看好冉冉是怎么开步的，来，哥姐们学起来，双手合腕。同时开左步，两手胸前搭腕，好，是不是哥姐们？咱们是不是身体平移过来，并没有说向上倾斜或者是乱晃的情况，对不对啊，哥姐们？所以呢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双手胸前搭腕，记住了，咱们是搭在手腕上，并不是搭在手背上，也不是搭在手臂上，一定要搭在手腕上。好，来，准备，两手同时变换掌形，外八里龙。来，咱们近距离的讲一下。咱们八字掌呢要注意了，大鱼际、小鱼际微微向内收，用力向内收，这就是八字掌。那么龙爪手呢，一定要保证了劳宫一定要撑开。那么如果咱们放松，劳宫不撑开的话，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的？手型特别的难看，对不对呀？那么龙爪怎么能是这个样子呢？龙爪一定要用力了。从侧面看呢，是一个平直面，劳宫撑开，这就是龙爪手。感谢女主角送出的小心心。好，来。胸前搭腕，外八里龙，来准备继续往下走了。好，来准备啦。好，竖腕立掌，对拉开弓，同时马步下沉。来，哥姐们看好了，咱们对拉开弓的时候有什么注意点？听好了，对拉开弓的时候呢，咱们的双手手臂不要向后去挤压后背。早上好，60后的文盲。来，咱们双手手臂呢不要去向后挤压。咱们的两手呢要保持在一条水平线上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感谢小小的关注。来，咱们两手保持在一条水平线上，不要下坠。好，来咱们说一下手型放在哪里。咱们的手型呢，咱们的右手龙爪要放置云门的位置。那么云门在哪里呢？云门就在咱们的锁骨正下方有一个微微凹陷的地方，哥姐们可以自己去摸一下，这就是咱们云门的位置，放置云门的位置。好，手肘一定要端平，咱们不能说手肘向上倾斜或者是向下坠，夹住腋下，都是错误的动作。手肘一定要端平，成一条水平线。好，来，咱们的左手是什么动作呢？来，从侧面看的是一个坐腕翘指的状态。那么如果手臂伸直，哥姐们可以试一下，如果手臂伸直的话，咱们无法做到坐腕翘直，咱们自己可以去体会一下。咱们坐腕为什么要手臂微屈做到坐腕翘直呢？手臂微屈做到坐腕翘直是为了撑拉到咱们的掌根和手臂内外侧的6条经经络络，所以呢，左手手臂一定要保持微屈，感受到指尖微微发麻的感觉，咱们身体的小水小气呢，通通的流向指尖，感觉到发麻的感觉呢，说明咱们哥姐们动作做到位了。好，来对拉开弓，马步下沉，看好了，咱们蹲马步下沉的时候呢，来我说一下注意点，蹲马步的时候呢，双脚脚尖朝前，膝盖要向外打开，马步下沉。好，蹲马步的时候呢，有些哥姐们是怎样蹲的？来，扣膝、跪膝，这样膝盖向前跪了，蹲马步都是错误的动作，哥姐们不正确的。来，咱们侧面看一下跪膝是什么样的情况。来，这样蹲马步，是不是这样蹲马步动作特别难看，而且你蹲一会儿就会感觉到膝盖非常的痛不舒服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所以呢，咱们一定要注意了，不要扣膝和跪膝，动作一定要做对，膝盖不要超过脚尖，膝不过脚才是正确的动作，不然的话会伤到咱们的膝盖。好，来蹲马步。蹲马步时，身体不要前倾，也不要后仰，身体保持立身中正。如果身体前倾的话，咱们会感觉到咱们的腰部在用力了，是不是？那么向后仰的话，会感觉到咱们的膝盖在用力了，是不是呀？所以呢，咱们八段锦动作做错的话，伤膝伤腰就体现在这儿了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所以呢，动作一定要做对了。蹲马步时，下盘稳定性强的同学呢，马步蹲的低一些；那么下盘稳定性弱的同学呢，蹲高马，低马养力，高马养身，都是正确的动作，一定要做对了。来，哥姐们，
好，对拉开弓，来准备收了，头回正，展掌画弧，眼随手走。好，重心来到了右腿上了，来展掌画弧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的左手手臂并没有下落，还是与肩齐平的。好，咱们收的时候呢，有些哥姐们收的时候呢，感觉到身体乱晃，收不住，或者是收住脚以后呢，站不稳，是不是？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来听好了，收不住脚，站不稳的哥姐们，说明呢，咱们的内部核心没有收紧。咱们一定要把这里的核心给它收紧呢。核心收紧是一个什么情况呢？核心收紧，咱们摸到这儿有一是硬硬的感觉呢，说明咱们的核心收紧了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自己可以去体会一下。好，来，展掌画弧，眼随手走。好，准备收了，收，左脚并步回到捧球桩，看不到左手。好，那我向后退一点。来，哥姐们，咱们再做一次。我移动的时候呢，哥姐们不需要移动，我移动是为了更好的给大家展示动作。好，来，准备呼气屈膝。好，双手合腕。来，开步的时候也不要身体也不要倾斜，也不要向上领，还是平着过来的。来，双手合腕，同时开右步。开右步时，右手在外，左手在内。来，两手同时变换掌形，外八里龙。来，知道外八里龙的哥姐们打上来，外八里龙4个字。好，收完立掌，对拉开弓，同时马步下沉。我看一下咱们哥姐们外八里龙能不能打对呢？外八里龙4个字。来，对拉开弓的时候呢，一定要保持沉肩放松，不要架筋架肘，沉肩放松，打开咱们的胸腔，去锻炼到咱们的肺活量。哦，助理老师答对了，非常棒。好，来，眼看指尖，气打指梢。好，来，头回正，展掌画弧，眼随手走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的右手不要下落。好，重心来到了左腿上了，核心收紧。来，收，右脚半步回到捧球桩。好，来，这就是咱们的第2式了，哥姐们。第2式学会了吗？没有学会的，咱们打上1；如果学会的话，咱们就要继续往下走了。感谢寒冰之心送出的粉丝灯牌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咱们就要开始往下讲了，哥姐们。学会第2式的，没有学会第2式的哥姐们扣上1；没有学会的，咱们一定要及时的提出来。还有哪些哥姐们没学会？那么如果有10位哥姐们，超过10位哥姐们没学会的话，咱们就再来讲一遍。那么如果哥姐们如果只有几位哥姐们的话，那么手型再讲一下，可以的，手型再讲一下。来，听好了，哥姐们，咱们把手型再讲一下。来，咱们的手型呢，外八里龙。咱们开左步的时候呢，左手在外；开右步的时候呢，右手在外。那么外八里龙一定要记住了，外八里龙，8字掌呢，大鱼际和小鱼际微微向内收，这就是8字掌。那么龙爪手呢，一定要保证了劳宫一定要撑开，从侧面看是一个平直面。外八里龙，这就是龙爪手和8字掌。开左步时左手在外，开右步时右手在外，但是呢，外八里龙一定要记住了，做到位。好，这就是咱们的手型。好，那么哥姐们，接下来咱们再往下讲一式，好不好？那么如果还有不会的哥姐们呢，咱们下去以后呢，在咱们的粉丝群里去讨论一下，好不好？或者是呢，冉冉把回放给咱们哥姐们放到群里，咱们跟着视频再去练习一下，好不好呀，哥姐们？如果咱们没有学会的哥姐们，加入咱们的粉丝群，加入粉丝群以后呢，下播以后呢，冉冉把咱们的回放放在群里，好不好？咱们哥姐们可以跟着再去学习一下，或者是呢，有什么问题呢，都可以给冉冉发私信。或者是呢，在咱们的群里都可以提出来的，冉冉会为大家解答的，好不好？那么在这里的话，咱们就要继续往下讲了，照顾到咱们大部分的同学，好不好？那么咱们如果有不会的，一定要下去以后呢，一定要跟我说，跟我讲，我来为大家解决，好不好？那么接下来开始学习咱们的第3式了，来，全屏打上333，马上开始学习第3式了。来，第3式呢，还是从咱们的捧球桩开始，准备好了，来，准备吸气。双膝缓慢打直，掌心朝内，形成对拉。注意了，形成对拉的时候呢，呈45度角，大手臂不动，小手臂上举下落，呈45度角对拉。感谢平林送出的粉丝灯牌合入团卡。好，来，准备了，咱们左手向上，右手向下，眉梢处敬礼式。看哥姐们，是不是眉梢处像少先队员敬礼一样呀？眉梢处敬礼式，来，翻掌上撑。右手下按。好，来，听到这里不要乱动了，讲一下注意点。咱们
是不是讲到了不要架肩架肘，一定要沉肩放松，贯穿着八段锦的每一式动作呀，对不对？这里也不例外，也是不要架肩架肘。好，来咱们说一下咱们的手，咱们的掌根发力去抻拉到咱们手臂的经经络络了，掌根发力抻拉到咱们手臂的经经络络，感受到咱们手臂的经络被完全的打通开来。好，来咱们的左手指尖呢要照肩颈，右手指尖朝前，好，两端形成对拉。好，准备下落了。来，哥姐们，这个动作虽然看似非常简单，但是呢，要想把这个动作做到位，练出它的效果呢，其实并不简单。这其中有一个相互配合的力，哥姐们一定要做好了。那么这个相互配合的力，如果做不好的话，那么它起不到它的体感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相互配合的力一定要做到位了。来，两手同时旋腕。左手从面前滑落，不要超过身体中线，右手原路返回，两手相互呼应，回到捧球桩。来，哥姐们有没有看到呢？冉冉做的时候，是不是两手在相互配合着一起走呀？来，咱们如果是平时吃饭不香，或者是经常出现小脾小胃不舒服的哥姐们呢，一定要跟上节奏了。好，来，准备了，再来一次吸气，右手上，左手下。那么跟着冉冉练习八段锦呢，练习去把咱们身体不舒服的情况呢，全部都给它赶走。那么是不是比咱们吃补品，比咱们在那个网上买一些非常大价钱的补品都有用啊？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咱们要想变得健康呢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动起来，是不是？动起来才是最重要的一点。那么咱们光吃不动的话，是不是也起不到效果呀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咱们跟着冉冉一起练习八段锦，平时呢吃一些健康的食品，搭配着饮食一起来，那么咱们身体会变得越来越健康的。让我们一起收获健康，是不是呀，哥姐们？好，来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轻气升，浊气降。好，来，左手不动，右手旋腕，呼气下落，好，落回俯卧桩。来，咱们讲一下俯卧桩。俯卧桩呢，也是咱们八段锦。可以再说一下，两只手对哪里吗？两只手对哪里？来看好了，咱们的左手指尖照肩颈，是不是？来看一下，是不是左手指尖照住咱们的肩颈了？来，可以看一下，右手指尖呢要朝前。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打上听懂。来，左手指尖照肩颈，右手指尖朝前。听懂的哥姐们打上听懂。好，来，接着往下走了。这就是咱们的俯卧桩。俯卧桩呢，要注意什么点呢？双脚脚尖朝前，好，不客气的，双脚脚尖朝前，双膝微微外扩，做到开圆裆开胯。那么咱们的髋关节呢，放松向后坐了。来，掌根发力向下按，指尖上挑，感受手臂要微曲，双肩要向外打开，不要扣肩驼背了。那么咱们平时经常低头办公，需要打字看手机的哥姐们，一定不要扣肩驼背了。练习八段锦的时候呢，要时刻提醒自己，平时都扣肩驼背了，那么练习八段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背部领直了，不要再去扣肩驼背了，是不是？把咱们的体态呢给它改正过来。练习完八段锦以后呢，体态都挺拔了，是不是？走路都带风了，对不对啊，哥姐们？好，来，这就是咱们的俯卧桩。好，收。来，哥姐们，这就是咱们第三式了。来，那么前三式还有哪一式是不会的？来，前三式还有哪一式不会的？把它的数字抠出来。来，哥姐们，前三式还有哪一式不会的？抠出来它的数字。那么如果没有不会的话，咱们就要接下来往下进行接下来的内容。